这可怎么办呀？桥断掉了，我们过不去了。根据数据分析，这座桥在不到一小时前遭受到外力破坏，70%的概率是人为，30%的概率是被风刮断的。这座桥看起来还很结实，我们用少量藤蔓将它修好就可以过去了。不用修了，这样也能过去。乐乐，这样很危险的。呜呼！乐乐，好，我也来。啊，不不不不，千万不能学啊！那里有一片空地，我们一边修桥，一边在那里休息整顿吧。老大让我们来投司徒乐的变身器，果然不好弄啊。你不要这么莽撞，要是把他弄醒的话，后果不堪设想啊。敢来打扰我睡觉，找死。哎，不要灰心，老大知道你们两个笨手笨脚会失败，所以才派我做你们的指挥官，来保证这次行动的成功率。老大什么时候说过这话了？笨手笨脚的是你们两个。大餐我吃不下了，好大的鸡腿啊，看我变身把你们抱回去慢慢吃。钢铁大餐身上麻烦。太恐怖了，要不叫老大自己来偷吧，干嘛要叫我们呀？司徒乐的神兽机甲太强大了，我们三个贸然行动一定会被咔嚓一声踩扁的。但司徒乐这个人脑子又笨又蠢，我们只要制定详尽的计划就可以智取。司徒乐有什么特点呢？贪吃贪睡，不讲卫生，骄傲自大，喜欢出风头，喜欢偷懒。哦，对对对，还有最基础的笨和蠢，还喜欢揍在背地里说别人坏话的机器人呢。哦，没错，这个我们都没想到。我起来上厕所，就见到你们在这里说我的坏话，就算是敌人也不至于非要跑到我旁边来讲我的坏话吧，当我不存在啊。英雄饶命啊，这是个意外，我们现在就走。乐乐，他们可能是来打探我们情报的，不用手下留情。英雄，英雄，我们三兄弟都是铜皮铁骨，你用拳头打我们自己也会痛的，不如行行好，让我们三个自己滚回去，这样双方都不亏嘛。哦，是吗？不过我可没打算用拳头打你们三个铁皮怪物啊。对付铁皮当然要用铁皮才行啊。神兽三尼机甲
召唤！我们的任务不就算失败了吗？回去会挨打的。哈哈，打了小的，出来个老的。好，本乐乐正要找点乐子，放马过来吧。只是按错钮了，这次才对。这只螃蟹嘴还能远程攻击啊，壳还这么硬，这要我怎么打啊？螃蟹，螃蟹，对呀，它是个螃蟹。是螃蟹又能怎么样啊？它的身体因为壳的原因变得僵硬又笨拙，虽然正面攻击能力很强，但是我们要是站在背后的话，他就拿我们没办法了。对呀，我吃了这么多的螃蟹，怎么没有想到啊？司徒乐，你之前不是很厉害吗？有本事来和我决斗啊！对呀，来呀来呀！我们只是叔叔而已啊，怎么不要打我们啊？机体转向数值已经到了极限了。哎呀，糟糕，早知道不这么贪心，只设置攻击系统了。大螃蟹，游戏结束了。Thank you.
哼哼，你们要干嘛？嘿！这下总算能过去对面了，要多多利用周围环境的东西，才能快速解决问题哦。接下来只剩下加入浓缩燃料罐了。啊啥？喂，别磨磨蹭蹭了。是。这瓶燃料看起来好怪呀。可以了，出现吧，我的山海巨兽，让我看看你的实力吧。老大，我要整回来了。是谁干的？我的大蟹本来不是这样设计的。是大呆。大呆干得好，现在大蟹的攻击可不止提升了一个档次。走，我特许你陪我一起看电影去。明明是我，可恶！始终是个女孩子，就喜欢这种外表美丽的东西。看我们的乐乐多稳重。当我没说。平白无故的出现这么多泡泡，看起来有些诡异。小心，分析这些泡泡的数据。哇，仪器上显示这些泡泡含有高浓度的化学元素，易燃，而且非常不稳定。乐乐，那里危险，快回来！危险？危险在哪里？放马过来！有！乐乐，不要乱动。着火了！哇！
这个泡泡海的中心存在着未知物体，正不断向外喷吐泡泡，导致泡泡海的规模正在迅速扩大。哎，看来又要绕路了。不，以泡泡海的半径扩张速度来看，我们在绕路的过程大概率会被泡泡海吞噬掉。现在的泡泡还不是很密集，依我看，只要我们小心一点，不要碰到气泡，从泡泡海的直径穿过，这才是最快的。看样子，泡泡都是从这个喷泉里喷出来的。会吐泡泡的神兽，不好，是天网！天网？天网在哪儿？我怎么没看见？乐乐，上面！大蟹力量提升，全身覆盖着水晶铠甲，硬度堪比钻石。乐乐，佳怡，是时候战斗了。知道了，山海神兽融合召唤。神兽召唤。撕涂了他们那个傻样，笑死人了！可恶，居然敢笑话我！这些泡泡说不定可以利用一下。啊，利用？怎么利用？跟着我。挣扎吧，只要你们一直加速跑下去，说不定泡泡就一直扎不到你哦。小子神志不清了吗？又想引过来攻击我，我可不会再上当了。就是现在，跳！啊哈，我懂了，这是螃蟹，只要倒下的话，就会爬不起来了。什么？怎么会？起来，给我起来！爸爸，来了，不要啊，不要啊！很好，机会来了。
神兽武斗王，融合五只神兽力量，正义的究极机甲。你笑什么？你眼花了，我是高等 AI， 有专业的情绪控制软件，无论多好笑我都不会笑的。